俯仰山海，所有向往都可以去往，所有长途都拥有归途。你听，南疆北部烟叹，山河远阔，随处可栖。载着落日的余晖和粼粼的浪花，聆听来自星辰大海的浩瀚。千帆竞发，水击礁石，鱼虾扑腾。浩瀚无际的海洋，蕴含着巨大的财富，哺育了一代代海的儿女。人们以海为居，靠海吃海，实现了经济效益和海洋生态的和谐共生。远离城市的喧嚣，来到这里，赶海拾贝，游轮出海，与丰腴的海鲜来一场邂逅，在浪漫静谧的靠海庭院，享受山海共融的宁静闲适。听，山水之间，来自渔民收获的喜悦。听，潮起潮落，诉说海洋生态的文明。在这里，你可以听见水的美，你可以听见风的美，听见只属于防城区自己的美。防城很动听。